Hello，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次的换装宠物视频。这次我们在野外遇到了真毛收获羽的欢飞，能看到吗？已经起飞了。我们来近距离观察一下，聚焦。OK，这边有几个要带起飞的。不错哦。我要在这附近捡信号了。看样子，这边的地上坑坑洼洼的有点多呀，不好捡的样子。我们继续撸一会儿吧，撸3分钟。哇哦，好多！群落的公蚁基本上得出来个3、500是有。事先过来踩好点儿了，那很多地方都已经做好标记了。哦。要起飞了。哎，刚才差一点起来。好，开始了，开始了，掉下来了。它这是要折翅吗？哎，还没飞。昨天风大，今天上午感觉风小了，我就一直在这蹲着。哎呦哎呦，飞了飞了，要飞到哪里去呢？